不敢，不曾走远，一一无望，此生不换，要分散不习惯，怎么算都太难，分开之后更勇敢。愿这爱世代相照。喝不完忘情，却不让你入眠。虔诚在怀念，望见入眠。挥舞的瞬间。别再闭上眼，错过今时的依恋。回头看，不曾走远，眷恋一人，流连忘返，多少恨够温暖。你哭喊我呼唤，心耳边的呢喃。盘点大熊猫坑爹名场面。前不久，新顶流灵年又玩出了新花样。寒冬腊月天，不仅炮兵全唱歌，还津津有味吃起洗澡水冰块卖惨。目睹这一切的奶爸在一旁瑟瑟发抖。这真的是要让我死网上吗？我给你放个悲催点的音乐吗？如今天气变暖，他不仅吃起了枯草，身旁的嫩竹更是被他放置一旁。先前他还坐在雪地里啃过木桩，边啃边叹气，这是铁了心的让奶爸背锅呀。隔壁的麦麦听闻后，心想坑爹这事他最在行，就和灵岩攀比了起来，不仅蜷缩在角落里，氛围直接拉满，而且还边吃鸡笼边哭泣，特么的。你们俩演技一个比一个牛，奶爸也是一点一点被你们送上热搜。而我们的阳光大男孩萌兰就比较聪明，选了个离游客最近的地方，啃着树枝，边啃边看游客的反应，仿佛在诉说奶爸是怎么不给他吃的。要不是看到他300多斤的大胖身体，真的就信了他的卖惨行为。萌兰卖惨不是一次两次了，奶爸可能想哭的心都有了。看来他连夜联系黄连奶爸取经，怎么才能不被记出刻板行为？而全网被骂的最惨的，当属小奇迹的奶爸。奶爸给小奇迹都喂了许多笋笋和胡萝卜，还拿来盆盆奶问他吃不吃。哪知道这小子不仅不理奶爸，转身就将杂草给嘴里炫，直接让奶爸在网上凉得透透的。而感同身受的还有这位天津段子手老冯，这一切都要归功于八里台的二姑奶奶喜乐。大热天，喜乐穿深貂，耍脾气不可回空调房，瞧给冯奶爸急得都喊他祖宗了。祖宗回去吧，行吧，我已经受不了了，我都快死在这儿了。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就在前几天，喜乐因为一天不见老冯不肯下班，寇师傅收他时，硬生生叫了2个小时都没收回去，都把寇师傅给急坏了。乐乐，回去吧，你是我姥爷。哎，不得不说，咱们的国宝真是把奶爸拿捏得死死的，而这只大熊猫就更牛了，差点让奶爸下跪。奶爸为了锻炼雪宝的后肢力量，吃小苹果时让他站立，雪宝为了不那么辛苦吃到食物，竟当场跪在了地上。奶爸一看，这怎么能行？这不是让自己死网上吗？奶爸恨不得当场也给雪宝磕一个。网友们还知道哪些啃爹的大熊猫呢？眼前这只被一亲后还会害羞的大熊猫叫做黎堆，它比萌兰还社牛，比灵岩还会整活，各种骚操作不断，肚子都要被它笑疼。姐姐是金虎的心上熊妙音，妈妈是21岁了还甜美可爱的格格。黎堆只要一营业就疯狂整活，不是冲着小朋友来个后空翻，就是坐在船上划船。他最喜欢的事情就是和小姐姐玩躲猫猫，您瞅瞅他高兴的样子，确定是熊精本熊了。小姐姐这门票买的那是倍值。除了和小姐姐玩躲猫猫，黎堆还喜欢和保洁姐姐擦玻璃。让我们一起擦玻璃，擦玻璃，擦玻璃。只因太讨喜了，
还常常得到宝洁姐姐的香吻。哎呀妈呀！还给李嘴整害羞了。姐姐不在也会和叔叔一起擦玻璃，只不过态度好像转变了不少，还试图咬叔叔呢。没人的时候，堆堆呢也是坐不住，静静的自己一个人整活，像什么单脚挠痒痒、化身哈士奇拆家等等，这都是离堆公子的日常基本操作。关键那啥，只要离堆没玩尽兴，奶爸一旦催他下班，他才不听你奶爸念经，直接把门给关了。然后继续整活，不对，是看美女，哈哈！这么一只爱看美女又无比活泼的大熊猫，你会喜欢上它吗？熊猫萌兰越狱后续来了，狱是昨天越的，铁皮是连夜焊的。萌兰越狱的路线已经被铁皮全部封锁，这下真的纯欲疯了。众所周知，昨天萌兰越狱时可谓震惊整个熊猫圈，这孩子说不定真有啥急事，几年了都还不忘初心。最后在奶爸使用美食计后，萌兰最终放下了越狱。萌兰被骗到内场后，北洞连夜请师傅安装起了铁皮。你看奶爸们庆幸的表情，嘴里不停说着，差一点就让萌兰给成功了。然后时间来到了今天早上，萌兰一上班直接就惊呆了，铁门上还有围栏上全都被铁皮焊死了。给你们看2组照片对比一下，经过铁皮这么一焊，萌兰越狱路线已经被全面封锁，之前能够轻易爬上的门也爬不了喽。还有右边这围栏，直接就不给爬的机会了，直接全部焊死。于是有网友调侃道：“这下好了，经过这大铁皮一焊，萌兰的院子真的纯欲疯了。”望着好不容易找出来的路线，一下被封得死死的，萌兰彻底陷入了绝望。今天他上班后，整天都表现得不开心，到院子只是走了几下，早早的便来到了木架上睡觉。看得出他是真的崩溃了。从10月4号的研究路线和勘察监控，再到10月10日的拆掉监控，以及10月13日练习下墙的动作，他精心准备了足足10天之久。然而就在昨天真正实施后，没想到一失足成千古恨。这下好了，留给萌兰越狱的机会是越来越少了。萌兰呀萌兰，其他熊3番几次要考公务员，你是3番几次越狱？难道说你真的有急事？卧槽！萌兰今天真的越狱了，并且差一点就成功了，而她越狱的整个过程也被完整拍摄了下来。我们来一起看看今天的萌兰一上班就干大事了，还是熟悉的配方。为了更好的爬上围墙，萌兰找了一个绿盆当做垫子，就这样萌兰进行了第一次尝试。她选择的这个地方也是最近她提前踩点好的，不知道的朋友不妨看看我最近的视频，视频中我都有解说和介绍。不知道是不是好久没有越狱了，她有点紧张的原因，尝试了好久都没有爬上围墙。只要思想不滑坡，方法总比困难多。在他进行第2次尝试时，他成功的爬上了铁门。这次是为了越狱，不是为了拆监控。这个铁门显然不是一个很好的攀爬处，萌兰很明白其中的道理。然后下来准备进行第3次尝试。好的，这一次萌兰终于爬上了围栏，然后很快爬到了围栏的最高处。可惜这顶端有东西护着，萌兰不好出去。此后很长的时间里，萌兰都在上面寻找合适的突破点。遗憾的是，自从萌兰上一次越狱后，北洞不仅加固了围墙，还对围墙进行了加高和防护，目的就是防止萌兰越狱。萌兰想要成功，只有够到这上面的铁棚，可是铁棚一点也不好接力。最终萌兰的越狱动作还是惊动了北洞的饲养员。饲养员先拍下了萌兰的越狱证据，然后使用30计中的美食计开始引诱萌兰。在美食计的诱惑下，萌兰的道心开始出现问题，毕竟这墙太难越过去了。萌兰在空中纠结了大约20秒，最终还是选择了下来。虽然离越狱成功就差1步，可是这一步真的太难了，比起之前越狱时的条件，这次真的难上了几倍之多。最重要的原因还是这顶端增加了一个护栏和铁棚。就这样，萌兰越狱又失败了。我们差一点就见证了历史。萌兰下来后便被饲养员收回去关了起来，并进行了教育，而他的作案工具也被奶爸拿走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巧合，今天同一时间里，萌大在隔壁疯狂掀井盖。来教花花爬树，真的好费熊猫。先是干妈圆润教花花爬树，圆润刚带花花那会，发现这么大只熊猫既然连爬树都不会，于是他发誓一定要教会花花爬树。圆润先自己上一遍，让花花先看，然后站在木架上让花花试试，结果花花怎么样都爬不上去，圆润在上面急得自己直晃悠。爬树学不会多余，那是不用教都会。
干妈没有教会姐姐二狗上阵教花花爬树，和妈妈一样，二狗先展示一番。花花表现得十分懂事，在现场好好看好好学。二狗话音刚落，就往树上爬，不一会的功夫，二狗已经爬了上去。旁边的花花看的也是跃跃欲试，趴在那里想尝试，结果试了好久，愣是一步都没有爬上去。二狗看见花花还在原地，瞬间心如死灰，转头就要离开。干妈被气哭，姐姐被气坏，妹妹和叶只好硬着头皮教姐姐。为了让姐姐学会，叶子还放慢了速度。教完以后，然后下树让姐姐试试，多练几次就会了，快上！别拉我，我才不上呢。结果花花辜负了妹妹的好意，直接拒绝爬树，气得和叶直接兔子跳，现场都整自闭了。谁叫叶子是亲妹妹呢？爬树教不会，爬坡总该能学会吧？于是叶子转头教姐姐爬坡，结果花花连坡都爬不上来。看着这么菜鸡的姐姐，叶子当场都崩溃了。果然教花花爬树都挺费熊的，那些教过花花的大熊猫，一个个都怀疑熊生了。小奇迹摸到电网被电出狗叫声，妈妈美香看到后赶紧上前安慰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这天小奇迹正在和妈妈玩耍，突然小奇迹站起来，用好奇眼光打量着围墙上的电网，突然他还用手摸了摸，结果被电出了狗叫声，然后就跑开了。美香听到叫声后赶紧跑了过来看看怎么回事，母爱果然不分种类，当孩子遇到危险时，第一个出现的就是妈妈。美香来到小奇迹身旁后，打量着孩子有没有受伤，并询问怎么回事。通过一顿猫语交流，美香也了解到了来龙去脉，并安慰起了小奇迹，让他不要去碰电网。被妈妈安慰后，小奇迹立马就不害怕了。看到这，可能有人会问，为啥熊猫场地会有露天的电网？实际上呀，每只大熊猫展出区的围墙都很矮，没有电网就很容易爬出去。北洞的萌兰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。为了让熊猫远离外墙，电网是最安全的方式，并且电网电压不高，力度刚刚好，猛逼不伤脑。还有呀，有些大熊猫还摸电网上瘾了，奶爸就给他们换到没有电网的场地。如这个视频中的叶子，就经常摸电网，每次都被电网吓到，但他习惯后丝毫不慌，反而每次去外场展出时都会打卡一下电网，还是老样子，每次都被电吓到，电到后又来摸，丝毫对大熊猫没有身体上的影响。所以有些网友不要乱喷哦，看完视频再喷。除了叶子，你还知道哪些大熊猫摸电上瘾？朋友们，萌兰又有大动作了。继10月10日萌兰拆除监控后，她今天又爬上铁门，再一次检查监控是否真的坏掉了。我们通过这2组视频对比一下，可以看到监控被萌兰拆掉后，还被工作人员拆走了。萌兰确认完以后，她接下来的一个动作，根据我的判断，她下一步即将开启越狱。众所周知，萌兰当年越狱无论是技巧还是力量，那都没有问题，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她只学会了上墙，没有学会下墙。所以当年在最有希望成功越狱的时刻，她最终没有越狱成功的原因就是不会下墙。因此啊，萌兰觉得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爬起。今天确认监控坏掉无疑后，就开始练习下墙。即使条件有限，他依旧努力地为自己创造条件，把后脚伸高，模仿下墙的动作。今天我去北洞看他，看了他5分钟，有4分钟的时间里，他都在练习下墙的动作。那他到底有没有成功呢？可能这是很多姨姨们的疑问。朋友们，请不要眨眼睛，他下墙成功的画面也被我拍了下来。糟了，萌兰学会下墙了。再经过他几番练习，想必这下墙的技巧就能被他熟练掌握。你瞅瞅萌兰的表情，一脸的得意自豪。北洞要注意哦，萌兰从10月4日最开始的观察监控，再到10月10日的拆掉监控，以及今天的下墙动作，无不展现着萌兰对越狱的执念。我是不是起猛了？媚珠摔倒后既然说好疼，看来平日里大梁奶爸经常和媚珠说话，这下真让媚珠成精了。前几天媚珠突然发出一声牛叫，没想到几天过去，已经和大梁奶爸对话的有来有回。昨天媚珠在地上自言自语，大梁奶爸问她找谁，媚珠既然清楚的回答找妈妈。该说不说，媚珠的发音随奶爸，不愧外公带的孩子，发音都有一股粤语风。突然媚珠脚软倒下，下巴都磕到地板了。大梁奶爸问她怎么了，
很疼。不料媚珠委屈的说了句好疼，这媚珠真是要成精的节奏呀！外公才带了几个月他，要是让外公一直待下去，长大后的媚珠到时候岂不是可以无障碍和游客进行交流？关于大熊猫会说话这件事，其实早就见怪不怪了。上个月花花在基地时，还会主动叫谭爷爷过来。要说到最会说人话的大熊猫，非初心莫属了。当时游客问他是暮云还是初心，他可以清楚地回答游客自己是初心。你是暮云还初心呢？初心呢？来，大熊猫真的听得懂人话。好好会呀。这只委屈巴巴的大熊猫叫做汪家，它本是一只野生大熊猫，于2007年冬天被管护队员发现于风筒寨保护区。当时它卧在冰天雪地中，浑身湿漉漉，管护人员静等3小时，未见熊猫妈妈回来，怕它有危险，然后就带到了大熊猫保护区，因救助于汪家沟，故取名汪家。2014年开始繁育，到如今已经有了7个子女。当初这只靠越狱卡头而火爆全网的颜慧，便是汪家的第2个女儿。就在前几天，汪家上班时，一来就盯上了载在手中的笋笋，老大的没抢到，他转头就来抢老二的。即使老二把笋笋护得严严实实，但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笋笋最终被汪家抢走。刚好这一幕被现场的游客拍摄了下来。小的现在 emo 了。看到老二笋笋被抢后，有点伤心的感觉。然后游客就说了一句：“汪家好坏。”好会呀！没想到游客无心的一句，居然被汪家听懂了。汪家直接愣在了原地，顿时手中的笋笋不香了，表情都是委屈巴巴的。直到最后，看汪家的表情，我感觉他都要哭了。其实这也不是汪家第一次抢孩子笋了，在此之前，汪家带的每一届孩子都有被他抢笋的经历。无论是16届的颜慧，还是20届的嘉阳和嘉柏，都亲自给汪家包过笋。让他没想到的是，这一次既然有姨姨们说他，孩子的自尊心一下就受到了打击，所以他才会觉得委屈吧。最新消息，蒙兰又在预谋越狱。距离蒙兰上次越狱已经过去了1年之久。当年蒙兰的这起越狱事件，在全网以及全世界都造成了极大的轰动。后来随着北洞的围墙加高，蒙兰也安分了很长一段时间。就在昨天，这不国庆节嘛，就有游客去看蒙兰，刚好拍下了蒙兰预谋越狱的视频。只见他通过石头成功爬到了这个铁门上。然而在这个铁门上有一个监控，熟悉蒙兰越狱方式的朋友应该知道，这家伙在越狱前最喜欢做的就是拆监控。去年他越狱前，他就曾几次爬到监控前去搞破坏。虽然途中他有几次因拆监控而从高空摔落而下，但凭借一腔越狱精神，他摔倒了又爬，最终成功将监控弄毁。所以我看到蒙兰这熟悉的行为后，我才说他这是越狱前的征兆，他又在预谋越狱。但从昨天的视频来看，蒙兰最终也没能够着监控，然后一脸失落的离开了监控下范围。通过去年和今年的视频相比较，今年监控可触摸的难度确实比去年大了不少。看来北洞的工作人员不仅防火防盗，还时刻在防着蒙兰呀。这也是此次蒙兰没有拆掉监控的原因之一。失败后的蒙兰最后爬到了木架上，不知道在思索着什么。反正从铁门下来后，他都是一副不开心的样子。看到这肚子呼吸的动作没？这是很不甘心呀。姨姨们就敬请期待吧，我预估这2天蒙兰还会有大动作。为什么这只熊猫妈妈要吼奶妈呢？事情是这样的，这天这只熊猫妈妈正在带娃睡觉，睡得真香时，突然听到了开门声，原来是奶妈开门来拿娃了。这时这只熊猫妈妈心生一计，爬起来就对着奶妈怒吼，目的也很简单，她好像在表达着你什么都不拿就想带走娃。没门！5分钟后，懂他意思的奶妈就拿来了苹果。吃到苹果的熊猫妈妈这时的态度立马发生了180度的转变。刚开始他还这么凶，不让奶妈靠近幼崽，原来是没吃到旺仔苹果呀。您瞅瞅，有了旺仔苹果的他，看着奶妈朝着碗走来，他只是用眼神看了一下，根本没有其他反应。即使奶妈当着他的面拿娃，他只顾着吃自己的苹果。他心里估计想着，苹果是吃到了，
娃你就带走吧。哎呀妈呀，这苹果真香！然后奶妈就轻而易举的将熊猫幼崽拿走了。说到用食物换娃的大熊猫，这里不得不提一下成大，只要奶妈来拿崽，他先装作不给的样子。一旦奶妈拿出旺仔盆奶后，那是主动将娃送出。此时他的眼中只有盆奶啊，真香！更过分的是，普通的盆奶喝惯了，他还要求饲养员加蜂蜜，不加蜂蜜的盆奶不换崽。饲养员被迫只好加入双倍蜂蜜。成大经过一番仔细检查后，表情都好像在说这回味道对上了，然后就和饲养员达成了共识。喝上盆奶那一刻，也把娃给了对方。顺顺为何要把床扔沟里呢？事情是这样的，这天顺顺想要把床搬到秋千上来，秋千那么小，床那么大，最后以失败告终。然后顺顺就在床上翻了一个跟头，结果因为自己太重，使得床失去重心，就这样床不仅翻了过来，还给他脑袋砸了一下，哈哈。这一下把顺公子都砸懵了。想当年，顺公子仅仅因为奶妈而委屈过，差点就哭了。所以顺公子哪里受过这种委屈，怒火一下就上来了，然后就对床大打出手。他心想着，床你要砸我是吧？看我拿不拿你就完了。他先把旁边挡路的东西弄开，然后要啄床的一脚，就朝着身后移动。就这样，在顺顺的一番操作下，床被他扔到了室内的沟里。这操作咋和天津的二姑奶奶喜乐一样呢？喜乐当时扔的是凳子，顺公子扔的是床。您瞅瞅，直到把床扔到沟里后，他都还没平息怒火，转头把枕头也扔了进去。果然被宠着的孩子都很有脾气。奶妈兰姐听闻后，立马过来对着顺顺就是一顿安慰，并告诉他，既然床敢欺负顺顺，明天就把床换了。在兰姐一番安慰后，顺顺心情也瞬间好多了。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第二天顺顺又在床上摔倒了。虽然床换了，但顺公子还是没逃脱滚下床的悲剧。哈哈，看来顺顺这辈子逃脱不了和床的夙愿了，还是熟悉的动作。这新床还没来得及睡，又被顺顺给扔了。他聪明人，糟了。不吃人家的，能吃人家那玩意儿？大熊猫发发为了威胁奶爸，抓起一颗青团就往嘴里放，奶爸当时都吓坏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这天发发下班回家，看到自己睡觉的床上全是竹子，他顿时就怒了，自己睡觉的地方怎么能放吃的呢？然后就把这些吃的全部扔到了地上。他睡在床上，那是越想越生气，面对摄像头那都带着一股恨意，眼神仿佛在说了多少遍吃的不要放在床上。到了奶爸给他加餐时，他左手拿着食物乖乖吃饭，右手则抓着一颗青团。这一操作给现场的奶爸奶妈都吓坏了。牛排呀！哎，咱捡起来要脱毛了。哎！在奶妈一声惊呼中，青团被他弄掉了。在他又准备捡起来时，奶爸大声呵斥住了他：“你牛排能吃人家那玩意儿？你不吃人家的，气死我！”然后发发一脸凶凶地看着奶爸，仿佛在表达着下次再把吃的放床上，我就把你们挂网上。这也不能怪发发，这位浦发银行的二小姐，人家可讲究了，平时吃东西都是在外面，从来不把食物带进宿舍，尤其是床上一直都是干干净净的。床上是用来放睡觉用品的，不是用来放食物的。这一波我无条件站发发这边。二小姐什么时候跟金主爸爸说，让我来咱家银行上个班？多天不见妹妹，花花还是不习惯，一上班就满屋子寻找妹妹。今天是花叶分开的第6天，和往常一样，今天花花一来到室内就开始吃笋。吃笋的途中，她换了很多地方。笋吃完后，便开始这闻那闻，估计是在寻找妹妹。从笋吃完后开始，她一直在房间内徘徊，每一个角落都被她走了个遍。看得出她想妹妹了，满屋子寻找，只为妹妹出现。然而房间内虽然有妹妹的气息，却不见妹妹的身影。确认妹妹不在房间后，花花便爬向了吊床。记得之前妹妹总喜欢和自己抢吊床，她故意从吊床上滚下，然后嘴里好像在说着：“妹妹你快出来，姐姐不和你抢东西了，妹妹我想你了。”随后一直趴到了下班。时间到了下午，轮到叶子到室内上班了。叶子一上班也是不知所措，同姐姐一样，
她也在房间寻找着花花。虽然两姐妹分开了，但她们彼此挂念着对方，而房间留着的味道正是熟悉的味道。然后叶子就对着秋千大打出手，仿佛在宣泄着自己的情绪。为什么姐姐不见了？她在埋怨自己没有保护好对方。殊不知，在她想姐姐的同时，姐姐也在想你。猛蛋，亲爱的，这得喊保安了。卧槽！北洞掀起了越狱热潮。前几天萌兰才进行了越狱，这仅仅才过去了6天，萌大也开始了越狱，并且差一点就成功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一大早，萌大就开始掀井盖。这个月已经不记得这是萌大第几次掀井盖了，还是熟悉的配方，掀开井盖就跑。然后奶爸就把他叫到跟前，对他进行了谈话。谈话时，萌大疯狂点头，像个犯错的孩子在认识错误。他点头啊，再次悉心接受教育，坚决不能改变。可是奶爸前脚刚走，萌大转头就来到了围墙边，看这样子明显不服奶爸的教育呀，然后就开始研究围墙边的阳台。怎么着？你还想爬上去呀？你弟弟萌兰越狱都失败了，你还想越狱吗？你能爬上去都算我输。我的话音刚落，这家伙真的就尝试了。他用手摸了下，站立起来刚好能触碰到，刚好能触碰的高度，想要爬上去怎么可能呢？这动作想干嘛呢？哎呀妈呀！他抓了上去。大哥，这是要拆，他不是要上。就连游客都认为他是要拆，而不是要上去。哎呦，哇，这得下来了。结果下一秒，这一操作不仅我惊呆了，就连游客都惊呆了。万万没想到他真的就要爬上去。猛蛋，亲爱的，这得喊保安了。这一举动立马惊动了奶妈还有保安。猛蛋，亲爱的。本来萌大都要成功了，结果在众人的惊呼声中，萌大最终放弃了越狱。哎，上来了啊！虚惊一场，真的是下来了。来院子的铁皮终于拆了，各位姨姨们辛苦了。北洞虽然动作慢是慢了点，最终还是行动了。目前的话，就交流窗还封着，其他都恢复如初了。事情的起因便是10月15日萌兰越狱事件。当天萌兰爬到围栏上开启了越狱，后来奶爸用食物成功的将萌兰劝返。当天晚上，北洞连夜便进行了防护，而北洞防护的方式便是用大铁皮封死。本来萌兰的室内就小，毫无活动空间，结果萌兰一攀爬，你把室外都给封死了。这下室内室外妥妥的一股纯欲风，简直暗无天日。这一行为立马引得全网熊猫粉的不满，全网姨姨们那是集体讨伐北洞。好在经过姨姨们1个星期的努力，就在今天，北洞也是终于拆除了铁皮。今天萌兰一上班，看到铁皮被拆除，那是肉眼可见的高兴，甚至看到姨姨们镜头对着他时，他直接高兴的摇手，看得出他知道这是姨姨们努力的成果，他很高兴，开心的同时也很感激姨姨们。就在今天下午加餐时，他吃窝窝头都是满脸笑容，边吃还边对着姨姨们笑。在这里我有话说，其实萌兰并不是想越狱，她只是觉得活动的空间小了，所以才有攀爬的行为。每次萌兰一攀爬，你们想的不是怎么改善，而是怎么惩罚。这是以前萌兰的院子，通过围栏还能看到外面。后来因为越狱，围墙上增加了顶棚，前段时间又焊铁皮，北洞这些等等做法，无一不是把萌兰往绝路上逼。试问一下，萌兰的院子大了，天天开开心心的上下班，她还会想着越狱吗？不信你看看秦岭的秦韵，人家每天都是想着怎么玩，哪有心思去越狱？这只大熊猫躲在桌子下不敢出来，其他小熊从旁边路过，它都吓得叫出怒吼声。它的名字叫做艾丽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当时的艾丽刚从野培回来，然后插班与二巧他们同班，组成了后面大家熟知的风六美女团。由于此时的艾丽比较怕生，看到他熊，吓得躲在了桌子下不敢出来。何其从他身旁路过，他都吓出了狗叫声。何其他们几个表现得很暖，面对这个新来的朋友，他们都在一旁静静观看，给予了艾丽最大的包容，也主动的想与艾丽成为朋友。这时的艾丽太过胆小，合班的第一天，吃喝拉撒全在桌子下，一有动静就警惕着四周。双喜想和他玩耍，他都吓了一跳，然后对着双喜怒吼，被吼后的双喜则可怜巴巴的退了回去。不管谁一靠近，艾丽都如临大敌，看似非常可怜，实际上这也是她熊生的一节课。即使其他熊吃东西时，艾丽也离得远远的，躲在桌下不敢出来。这像极了我们人类上学时刚转入新班级的第一天，孤独、害怕、
对周围一切感到敏感。当其他小熊到室外玩耍时，艾丽这才敢从桌子下出来，起身在室内走走，左看看又瞧瞧，看他在铁门旁蹲下的动作，可以看出他很想出去玩。第二天上班，渴望朋友、渴望玩耍的艾丽大胆地从桌子下走了出来。她小心翼翼地走向大熊，就这样，她迈出了自己熊生的一步，不再那么敏感，睡觉也敢睡在凳子上了。慢慢的，她与大家打成了一片。就这样，她和双欣、双喜、二乔、艾丽、何琪、何美组成了风六美女团，努力地接受着新生活。和大家玩熟后，结果最调皮的就是她。在回看艾丽合班时的场景，只觉得好可怜；再看她和大家打成一片时的场景，差距真的是一目了然呀。哈哈。肚子都要被萌大笑疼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这天奶爸来给萌大加餐，因为萌大正在睡觉，为了叫醒萌大，奶爸就想通过锁撞铁栏的声音，让萌大从睡梦中醒来。果然这招很管用，萌大一下就醒了过来。但被强制开机的萌大懵逼的同时非常懵逼。就这样，萌大抬着脑袋在原地愣了10几秒后，直接在现场演示关机。看到这一幕，我肚子都要笑疼了，甚至他还动了一下脚。看到萌大醒了又倒下了，奶爸继续开启唤醒服务。萌大刚躺下，又抬起了头。萌大心里苦呀，睡个觉容易吗？好不容易睡一会，怎么总是打扰自己呢？他抬头一看，原来是古爹，当场就对着古爹翻了几个白眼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最后萌大还是起来了，并大口的炫食物。只是炫食物时，小眼神有点不对劲呀，怎么对着奶爸又翻白眼了？注意他的表情，咬笋笋时都带着一股怨恨，这是把笋笋当作古爹了吗？萌大吃完笋笋后，然后又躺下了，继续刚开始没有做完的美梦。突然少喊奶妈叫了他一句，结果萌大不仅立马醒来，还飞快地跑向奶妈，并在现场不停地和奶妈互动。刚刚奶爸叫他时，他一动不动，翻完白眼后直接倒头就睡。现在轮到少喊奶妈叫他，别提有多主动了。看来萌大只敢拿捏奶爸，不会拿捏奶妈呀。怪不得北洞只有奶爸郁闷，没有奶妈郁闷，原因便是北洞的大熊猫都去拿捏奶爸了。